黄眉吴别名呢叫大眉子啊，这个大条眉啊特别宽，哎，这个鸟在咱们东北啊也经常见，哎，但是一般都在草丛里，在这个树林里边特别少。这个大眉子呀特别好，这个乌科鸟类这个鸟叫的呀都是特别好听，都是水音，在笼中饲养特别有价值。什么都养好了以后啊，它都叫的乌科鸟类叫的都是水音的动静，叫的都是特别好听。这个眉是特别好的大宽眉。第二种鸟呢叫白眉乌，白眉乌呢别名呢叫五道眉啊，五道白眉小黑头啊，五道白眉的也是特别漂亮的，也叫小白眉。这都是属于乌科鸟类。乌科鸟类呢叫的那个单音啊都是滋滋滋的啊，都是通用的叫这个滋滋滋，只不过就是音呢不一样，哎，但是这在笼中饲养都是特别好看。它这个乌科鸟类这个后背啊都是红色紫红色似的，哎，特别漂亮，叫的都是水音，在笼中饲养啊没什么是特别好的，喜欢的就养。第三种呢也叫黄眉吴，别名呢叫这个金眉啊，也叫三道子啊，五道眉。这个金眉呢眉啊特别细啊，不那么宽，哎，小鸟特别活跃啊。它这个下巴壳是白色的，哎，它就是这个凤头啊，有的没说小啊，它也带凤头。乌科鸟类一般有的都是带凤头，它没有这个虎头凤凤头大，哎，叫的都是水音，在笼中饲养特别好的。这玩意不是说的好叫的好不好，看个人的爱好。